的过错，紧要年少的梦想，挫折不过梦一场。超不尽的野火，勇敢面对生活，大可不说假说，结果那么赤裸裸，路途坎坷又呵呵，达不到的那么多，何必任由他诉说？说什么？命运本该如此，不择生理修饰的本是另类相似。我们都是轮廓，生来不为错，唯有经历苦痛的才会被人看重。我们要的很少，一直努力寻找，期待黎明破晓，那陪着他。